好，谢谢主席，辛苦了，请次长，然后请国教署长一起。好，有请蔡次跟彭署长。大家早安，大家辛苦。今天有机会针对偏乡教育跟实验教育的条例，都在上一届的立委任期里头，我们有很大的跨越跟要进。那今天有检讨的时间，我赶快破题。我认为还是有漏网之效，而且就在本席的选区台北市全员实验小学是个 outsider 吗？这是我今天的关键字，关键效，请国教署特别记录下一页。偏乡教育条例106年完成立法，我们依交通、社经条件、文化、生活机能跟数位环境五个指标来定认定的标准。那107年，我们进一步来颁布一个子法，把极偏、特偏、偏远跟非山非市的学校都再一次的定义的厘清了。108年，我们针对补助作业要点，再一次的认为，对于非山非市的学校，也要平等的给予补助跟协助。那3年的检讨期到了，依母法来讲，每3年检讨一次。那我看到你们针对子法是有一些检讨，可是我觉得还不够，次长，我今天就破题，直接跟您做报告，也就是非山非市之外，其实还有一类叫做类非山非市，您知道吗？我今天跟您做分析哦，下一页。留住教师是关键，所以老师的住宿要完备。我们在母法里头第9条授予了主管机关要提供教职员生住宿设备，然后18条厘清了中央跟地方的金额补助的一个标准，母法都有了，子法我也列出来有2项，我不赘述，也都很清楚的说，补助新建、整建、修缮、设备改善，教职员生的宿舍是发展偏乡教育不可偏废的重要事务。下一页，回到我今天的主题，类非山非市的学校就在台北市啊。那个次长，台北市有阳明山国家公园，是国家公园，它受到的所有的条件、开发的管控、整建的管控、所有的交通流量的管控、产业发展的管控都非常的严格，因为我们要守护这个山林。换言之，位于国家公园里面的学校，它其实跟偏乡教育条例里头，即便在距离上有一点不利，可是它在发展的面向上绝对至少可以符合非山非市，您知道吗？所以阳明山国家公园里面有全员实验小学、湖田实验小学跟湖山国小，我刚好前阵子3个学校都去走一趟。下一页，因为在台北市，所以没有任何可以适用偏乡教育条例的学校，我觉得这是不公平的事。我跟您进一步讲全员实小的关键数字，海拔273公尺，是台北市第2高的学校，第一高的学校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湖山小学，湖田小学。每年级只有一班，全校只有74个学生，而在地的全员里2447人而已，教职员工有27位，近5年的流动率是19%，每年有5位老师离开现职哦。那距离最近的北投捷运站3257公尺，那它有小巴，但是40分钟才一班。下一页，非常不公平，次长，新北市就有46所偏乡学校，20所非山非市。我以新北市的南市国小，它离最近的捷运站走路15分钟。新北市的瑞芳国小，它离最近的捷运站车站走路只要3分钟，可是我跟您今天讲的全员实验小学，它离最近的新北投捷运站的步行时间要1小时，而且它在阳明山国家公园里面，可是因为它在台北市，它怎么样对于文化的政经条件的那些指标都对它就相对不利了，所以我一直主张应当有一个类非山非市学校的概念，更具体的阳明就是国家公园境内的学校都应当可以成为放宽偏乡条例协助的学校别。下一页，那今天跟您请命的就是27个老师，这几年来每年走了5位，流动率19%，学校没有给老师的宿舍，
那是在民国52年的时候，当地的居民自己捐地捐钱盖了现在还堪使用的一个老师宿舍，然后呢也很努力很努力捐地捐钱，其实他拖了38年的岁月，民国90年才落成，现在只有15床的住宿设施。可是老师很辛苦的通勤，因为他的住宿设备不好，老师也真的不想住。那我很努力去找了台北市政府，他就说啊，这个宿舍跟教学无关啊，然后他也不是偏远教育啊，也不是非山非市，所以我只好来跟中央请命。我为您想的方法是什么？下一页，第一个，检讨偏乡条例，针对他的交通、文化环境、数位环境、政经地位的那几个指标里头，是不是能够定一个国家公园管理区内也成为一个可以被认定的要项？如果可以的话，才能够进一步对于住宿、对于交通有其他可以帮助的方式。而就这个案子来讲，它除了是偏乡学校，它更是实验小学，是两者我们都要在政策上去协助的学校。来，次长您回应一下，有没有可能？好，谢谢委员的指教哈。委员所说的情形哈，其实在基隆、新竹、嘉义啊，跟台北市的话，大概都是类似了。就是这几个属于比较都会区的地区的话呢，它的学校确实我们很难把它定义为是偏乡的学校。所以当初在定这个偏远地区教育条例的时候，那时候也是哈没有考虑到说还有所谓的非山非市，所以之后的话才有说哦，又有非山非市。所以刚刚委员有一个非常有创意的讲的名词，就是类非山非市哈。像这样子一个概念哈，我想我们教育部跟国教署我们再来研议看看。因为我非常具体为我的选区请命，也就是它其中一个项类是非常明确，就是它位于国家公园里面。你们看看台湾的国家公园里面有没有一些国中国小？因为它确实因为在国家公园里面，它所有的发展都是受限的，都更高规格的被管控，它的硬体软体本身的资源的支持上其实是要更多的，因为国家公园的管理是非常严格的，所以它如果没有办法被适用的话，它很多在教育软硬体的发展上是相对就趋于劣势。所以我具体的讲，类非山非市里头我提供的国家公园境内的国中小其实是可以列为偏乡教育条例的一个指标，一个指标，好不好？你们回去想一想。就为了我们再来演绎看看。好，我还有一个题目，今天应该没有时间讲，我们下一次再来分享一下。来，我下一页，下一页，给您一个提示：大下课时间，各县市政府都在做。那我还是30秒讲完好了。来，下一页，大下课时间，台北市、桃园市、宜兰县开始试办。30分钟的时间，本席非常的支持。下一页，对，我知道那个大。国际游戏权协会以至各国都开始立法倡议，要对于学生的下课权益立法来保障时间，因为游戏就是学习，从玩当中来学，落实儿童的游戏权。下一页，所以我们现在搭配我们的软硬体。硬体花了18.7亿，全台湾1814个学校都在做游戏场改善。我谢谢你们支持本席的石牌国小，这几天要落成森林游戏场。台南新楼幼儿园，我今天在脸书上看到用编织在地的文化元素去做一个游戏场共融的，太棒了！硬体这么好，结果不够时间玩，软硬要并重啊！下一页。我相信我们招委很支持吼，还一直点头，所以配合我们的国教署的天天户外活动120健康促进学校辅导计划，跟体育署的这个 Sport Health 150方案，要不要带头我们全国来做？现在只有台北、桃园、宜兰自己在试着做，大下课时间30分钟，我觉得非常好哎，次长，你们要不要？来全面来鼓励来投入，你们为什么愣住了？不想给小朋友玩吗？我们找地方政府来一起来讨论了，好不好？好，那大家一起来，哎，对。好，我认为它的正向非常多啦。然后，既然有县市政府有好的实验的经验，那搭配我们108新课纲，搭配我们这么好的游戏场的设施，现在都
可以开始启用了，这是一个软硬并重讨论的好时机，是不是？请您一个月之内来跟我报告一下你们讨论的结果。刚刚偏乡教育也是一个月之内来提供给本席，是不是有类非山非市学校的可能？好不好？两件事情。好，谢谢。好，谢谢，谢谢，谢谢委员。